族群平等语言平权公民运动联署说明：台湾台语没有讨论，没有民主。我与 Holo 人未有，但拒绝沙文主义者。各位深爱这块土地的朋友，您好。面对近期文化部、教育部强推台湾台语名称用于官方文书，进而引起各族群之间的对立矛盾，恐造成单一强势语言独霸的危机，相信你我都是倍感无奈。回思往昔，正是因为国语的推行，造成原住民语、闽南语、客家语在台湾这块土地上日渐式微，之后透过各族群齐心协力数十年打拼，大家才得以进入国家语言的殿堂。怎知，当所有人都还沉浸在本族语言即将复振的喜悦之时，一语独尊的危机却猛然再现。每个族群都希望自己的语言永续发展，我们保护自身语言的心，跟政治立场无关，跟利益无关。期待大家踊跃联署，反对单一语言霸权，期盼族群平等、语言平权，让我们期许在台湾这块土地上，各语族都能平等平权的一起携手向前。